更新 iOS 26了吗？今天整理几个 iOS 26的隐藏功能跟各位分享一下吧。首先就是返回手势范围得到增加，我们今天只要在画面中间往左滑就可以实现返回了。再来，文件以及语音备忘录里面的音乐都可以直接设成电话铃声。如果没有看到选项的话，记得按分享，再往下滑就会有一个用作铃声的选项哦。再来，在设定的相机里面往下滑，新增的镜头清洁提示，以后相机如果脏脏的，手机就会自动提醒你提示清洁啦。现在充电的时候都可以在锁屏画面看到多久可以充到80%哦。在设定里面的电池也可以看到上一次充电到几%，并且这次在设定电池里面多了一个电源模式，会有一个适应性电量。当你打开之后 ，iPhone 会自动侦测你平常手机使用的耗电量。如果今天耗电量剧增的话，手机就会自动调节性能以及画质来达到省电的目的，并且还会给你一个通知提醒，代表这个模式已经打开咯。再来新增一个消息防骚扰功能，在设定找到讯息往下滑，会有一个过滤未知的寄件人，打开了之后，手机就不会收到那些莫名其妙的垃圾讯息啦，还可以特别针对验证码去做开关，这样就不用怕收不到验证码咯。再来，现在的闹钟功能里面，新建闹钟的时候，稍后提醒延长时间调整成1到15分都是可以的哦。再来就是照片的 APP， 在底下的选集部分上面新增了照片的各种排列方式，让画面可以比较整洁，并且还有个收合的功能，并且在照片编辑的部分，放大镜终于被加回来了，还新增了一个芦苇笔笔刷的功能了。再来，现在萤幕录影在编辑的时候，它的播放速度终于可以调整了，有100%跟50%可以选，并且大家会发现萤幕录影的画质也有得到提升哦。再来，这次新增了多个系统铃声，在铃声这个地方往下滑就可以新增非常多的预设铃声哦。在设定里面的声音与触觉回馈里面新增了一个输入，如果今天你有使用外接麦克风，就可以在这里自由做选择啦。新增了更多背景音的选项，长按点进去就可以选择各种白噪音啦。再来，在档案这个 APP 里面，我们终于可以针对这个文件夹的外观以及颜色去做调整啦。再来，在钱包功能里面，如果你有新增过你的信用卡，现在可以新增实体卡的照片了，这样子以后看卡号就方便多啦。再来，防晕车功能再升级，在我们的设定辅助使用动态效果里面会有个车辆动态提示，当你把它打开了之后，现在可以在自定外观里面去修改点点的颜色，以及新增更多的点点。再来，锁屏的随机壁纸点一下，现在有淡入淡出的效果，不再只是硬生生的切换啦。你还有发现什么 iOS 26的隐藏小功能吗？底下留言跟大家分享看看吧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